各位同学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景工。今天晚上录制一个捕虫桥的小视频。好，为了节约时间呢，捕线障拍的工作我已经做完了。OK， 那么我们看一下这种光山型的铜皮啊，而且这个中间这个线段呢，你看一点它就是一整块的，很难处理。右键，我们先将这个光山正负极性给它合一下，这个 surface 啊，选中它 ，Alt EEO， 光删一下。好，相信很多熟手工程师碰到过这类问题。好，这一课不适合生手啊，不适合生手，这是为熟手解决问题的。好，那么到后面我们掏的时候，很容易把这一节线给掏断，没关系，我们先把它全部处理一下再说。啊，右键。Alt EEO， 好，这负性呢就全部合成了啊。那么我们开始进行掏铜，双击处理这类型的铜皮，要记得 Alt EMO。 首先一，拷贝到 A 层，一，将铜皮移动啊，不是拷贝，移动到 A 层。二，再将 A 层的铜皮 A 层的铜皮拷贝到一二个一层啊， Alt ECO 拷贝到一层 Apply， 再拷贝到二层Apply。 好，这两层给我是用来做备份层的哈，我们先丢在那里不管。那么我用 GTL 层再去掏铜皮，我现在正常掏铜皮啊，使用正常掏铜皮，将 A 层掏好，Alt ECO， 我直接去掏它吧，掏 A 层，放大400，掏完之后 Alt EEO， 好，光删一下 Alt EMO， 再移回去啊。我们暂且不讨论这个干磨碎的问题。好，移回去之后你看是不是这里很多断开了，打开原稿，再打开这里很多这个交叉，这小叉叉断开了啊，不要慌，我们去处理它。那已经断了，怎么处理呢？保存一下，使用参考选择，将当前啊层当前线路层的拍全部选中，只选拍哈，其他都不要选啊，全部选中，去掏 Alt ECO， 好，放大500，去掏二层，好 Alt ECO， 掏二层，放大500，看清楚，我们会把二层给掏出来。OK， 那我把二层给掏成这样子的，接下来呢，再用二层去掏一层，再用二层去掏一层，好 ，Alt EMO 掏一层 ，Yes，OK。Okay。No， 错了 ，Alt EMO， 哦，要将二层光删一下哈，将二层光删一下，并将二层光删化一下，啊 ，Alt EEO， 然后再用二层去掏一层 ，Alt EMO，
掏一层哈，注意看一下 ，OK， 那得出了这些小碎渣，得出小碎渣，那么这第六步了哈，第七步，再将一层光栅化合成也是 Alt 11O 啊，再缩小200。再放大200，得出小十字架，并修理后移动到线路层即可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 ，Alt 11O。光栅化，然后再缩小 Alt 1 Z G， 缩小两百，我是要缩掉这个不要的，你看，好，再放大200，回来了，那么我们再看一下，跟这里对比一下，这个小十字架就回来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不要的，删不掉。Alt 11 O 光栅 ，Alt 11 F 填充，再 Alt 11 O 再光栅，光栅了之后填充一次，再光栅一次就 OK 了，就可以删掉了。好，因为它开始是一体的，我们填充一次它就变成个体了，变成个体之后我再光栅一次，啊，它又变成了 Surface， 那像这种可以修理一下嘛，对不对？复性的。切一下，切完之后再光栅一下，再移回去啊，啊，或者是说太长了，太短了，我们都可以修理一下。这都是我们要的，再 Alt 1 O 光栅一下，好，再 Alt 1 M O 移到 GTL 层 ，OK 即可。那我们对比一下原稿，打开原稿，再打开我的，是不是跟原稿一样了呢？对不对？我没有用线去画。当然还有一些疏断的，我们就用线补一下吧，看一下够不够。好，够了啊，偶尔有一个开路的，用手工再补一下就行了。这种做法啊，它的速度会快很多，毕竟大部分的被我们这样修理好了。好，再看一下，啊，这个资料小碎石我没处理啊，因为我们这一课不是讲处理小碎石的问题的，小碎石也非常的好处理啊，只要一输一账就可以了，一填一账就没了。为了节约这个视频的数据量啊，其他的问题我就没有扯进来啊。我们学东西要一步一步来，饭要一口一口吃，问题要一个一个解决。好了，对了，搞定了，对吧？如果没看清，好，我再做一遍，底层还有一层嘛，对不对？底层还有，对吧？那这方法，关掉它，我再做一遍哈，底层的哈，我把下面这层全部删掉，再看清楚啊。就拿这一层来说，我先把负性和正性光栅合成已经操作完了，这个啊，双击选中 Alt 1 M O， 拷贝到 A 层啊，移动到 A 层，好，再将 A 层 Alt 1 C O 拷贝出去两个，一层不要放大也不要缩小，二层等于说我拷贝了两层备份层哈，好了，我剩下的去掏GBL 去掏这个 A 层 ，Alt 1 C O 去掏 A 层，放大400去掏它嘛，这个属于正常掏铜。掏完了 ，Alt 1 E O， 光栅一下，好，光栅之后再把它移回去 ，Alt 1 M O，
这是正常套筒完成了。我正常套筒完成了，但是这个资料有点麻烦的地方就是，是吧？这个小十字架被套断了，铜桥啊，这铜桥被套丢了。好，我留这个东西干嘛？就是要找铜桥的。我可以用 GBL 层的焊盘选中它，去套二层，或者套一层也行啊，反正套其中一层。Alt E C O， 啊，套二层吧。放大500 ，OK， 你看一下 ，OK， 我就一下把它给掏空了，掏空之后，光栅 Alt EU 光栅化一下 ，OK， 光栅化了，一定要进行 Alt EU 光栅，然后再用二层 Alt EMO 去掏一层，来看一下这里 ，Yes，OK。Okay。好，我就得出了这些想要的小叉叉，十字架半叉叉，来，再 Alt EU 光栅，好，这些东西我想梳掉它，怎么梳 ？Alt EJG 梳200就不见了，再放大200，好，就回来了。那么我再对比着看一下，哪些是需要的呢？哪些是不需要的呢？这样打开，这个一层的 ，Alt EU 啊，一定要光栅，看一下哪些是需要的。这个是需要的，但是不够长，等一下补一下吧。大部分的都还是够了的，那，对吧？这些我需要的这小交叉全部一次性回来了，啊，有些不够长不行。没关系，我现在就提前补了，再移过去。200-300，打宽一点没关系哈，线宽一点是好的，宽一点。我先帮它连通，它没有补好的，我看哪些位置不行，参考着先补一遍。这些不需要补，等一会儿一连就连通了，这个要补一下。可以了吧，这个补一下，可以了吧，对不对？等一下过来的时候这个不够长啊，这个也不够长啊，这样可以了吧？我提前帮他先补一刀，这里你看都是不够的，这一个不行，手工补吧。好了，这里还有一根，好，这样被我补好了。好了，把一层再移动过去 ，Alt EMO， 移动到 GBL 层，完事了。我们跟原稿对比一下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可以了。好。目前来说，我能想到的方法也就这样了。啊，好，把这删掉。完成了，这就补铜桥的方法。好，